快为金钟50按赞，天天送5000，还有机会玩彩金摇摇乐抽6万大奖。新牌桌上，每个人面前一份扑克牌，深夜剧毒的情形被民众发现。住家附近深夜经常有不明人士出没，从深夜到早上，聚众叫嚣声音非常大，民众只好报警处理。警方上门发现洗车场的负责人深夜私下开设赌场，但洗车场的员工都说不知情。晚上的话，就是说有从事其他方面的活动？没有，都没有吗？其中一名长相清秀的女荷官只有21岁，白天在台北市中型医院当护理师，晚上当赌场荷官，一小时可以赚800元，被警方发现时非常后悔，不断说只是一旁观看，但经由旁边赌客指认，女护理师只好乖乖就范。但是她起初否认了，否认说她担任荷官的工作。但是所有的赌客指责说就是他。警方查缉这家德州扑克赌场，当场查获8名赌客以及3名负责人，现场还有54万的赌金。女荷官白天是白衣天使，深夜兼差赌场，为了800元的时薪，现在背负案底，实在得不偿失。记者综合报道。